大家好，我是秋平，这里是陕西礼泉。我们眼前看到那座最高峰就是五江山，就是唐建宁、李亨的地宫所在地。我们已经介绍了这个陵墓的一些知识以及地面建筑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地宫在哪里，它的地宫有没有被盗，我们去看看。从这里一直往前走就是它的地宫，大家可以看看这中间这个大的山谷，其实就是它的神道，这个很别致，在其他地方你是看不到的，可以说是独一无二的。我们上个视频已经介绍过了，这确实很气派。阴山为陵跟平地起风完全是两个不同的概念，像昭陵、乾陵还有这个建陵都是气势恢宏。我们现在一直往前走去看看。我们看乾陵从华表到地宫所在地，可能走半个小时就够了，快的话20分钟。而这个建陵从华表到地宫，你如果一直走的话，最起码要3个小时，因为它是中间是分开的，经过地壳变动已经分开了，所以它的地宫所在地跟神道是不在一个地方的，分开走要去2个地方。开车的话大概10多分钟，快20分钟。大家看看这里气不气派？山梁纵横一样的。等一下我们去到那个五江山的顶部去看一下，顶峰看一下，就跟我们去昭陵一样的。都说乾陵壮观，其实我觉得这个建陵比乾陵还壮观一点，当然跟昭陵还是差一点点，但是这个乾陵确实了不起。那么这个建陵的地宫有没有被盗？按照史料记载，这个建陵已经也被盗过了。等一下我们去它的南坡看一看，看能不能找到它的墓道口在哪里。远方那个山峰大家很熟悉了，就是李世民的昭陵。在这里看昭陵也是气势恢宏。昭陵的视频我们已经拍过了，大家可以去我动态里面看一下。昭陵是唐朝第一个阴山为陵的陵墓，这里就是五江山的顶峰，地宫就在这个山里面。我们看到这里就是南坡，正常来讲的话，它的地宫入口就在南坡这一块，一般都是地势比较平坦的地方。我们上个视频说，它这个唐建陵很多石头就是在这就近取材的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，它这个山也是全是石山，可以看得到。这个后面就是北坡，北坡相对来说地势比较平坦一点。在这个地方，在这个北坡这边看，这个唐建陵跟乾陵还是有点相似的，因为唐朝的陵墓基本都是坐北朝南嘛，这个跟汉朝的不一样，汉朝一般都是坐西朝东。从这里下去就是它的地宫入口，我们准备下去看看。看到这2个土堆，大家非常熟悉了。这个就是阙漏遗址，当年这个地方是有城墙的。我们一直要走到这个顶上去啊，就是顶峰。我们马上即将到达这个山顶，这里面就是地宫。前面这一点还有一些梯田，这个老百姓的智慧确实厉害，可以看到都是石山，整个一块这都是石山，我们全看到的全是石头。我们继续往上走吧，马上就到达这个山顶的顶峰了。地宫就在这个山脚下面哈，我们走上来看一下。今天天气不太好，如果天气好的话，我们能看到九中山，还有那个武则天的梁山。我们一般都说唐朝的帝王陵坐北朝南，所以它的地宫入口、墓道口啊，一般是在南边，就是东南或者是南路，一般这个方向。像乾陵的是在东南方向，那这个建陵也是在南路，就在我们眼前这个地方。这里就是地宫的入口、墓道口啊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里还是地势比较陡峭的，大家来游玩的话还是要小心一点。海拔700多米。尽管不是太高，但是地势比较陡峭。入口就在这里，我们眼前这个地方。我们现在走上去看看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大自然很奇特。我们眼前看到这个山梁就是地宫的入口，再一直往下走就是神道。
但是两边是巨大的山梁，经过地壳运动变成这样的，就变成山沟，就跟九中山的那个九龙托举一样的，这里也很一样。这个经过上千年的变化，这里没有变化，然后两边就变成山梁，这大自然很神奇，等于是把这个保护起来一样的。我已经在南坡了，可以看到这里很多巨大的石头，这个地方不是路口，路口应该在前面一点，这些石头应该当年这里有一个献殿，就是说祭祀用的地方，这里应该有很大的建筑。为什么选择这座山为陵？大家可以看到眼前整个山都是石头，就证明这个地方材料多，然后又坚固，不会垮塌。地面跟两侧全都是一样的。从这里走过去就是地宫的入口了，前面一点点就是。这里堆放了很多巨大无比的石头，当年呢，这个地方可能就是献殿，就是供奉皇帝牌位的地方，皇后牌位的地方，还有后世之君来这里祭拜的地方。可以看到这里建筑应该很大，而且这些石头都是比较规整的，就是比较明显人工打磨的痕迹。前面一点就是地宫了，因为明朝这个地方是叫灵恩殿、隆恩殿，每个时代叫法不一样，明朝也有叫过享殿，这个大家都听过了。我们近距离看一下巨大的石头，它建陵很多石头就是从这个山上采的，因为你看看都是一个比较巨大的完整的。这里有些可能是地基，明显能看得出来这石头是比较那个完整。也有人说这里是地宫入口，但是我感觉不像，地宫入口应该是前面一点点，反正距离都差不多，也就差个10来米的距离。我们先看看周边的环境，全是巨大无比的大山，远处就是九中山，还有这里地势还是比较陡峭的，大家要小心一点。这个地方就是前面一点就是墓道口，它这个地宫这座陵墓也是被盗的，都是被那个当时那个军阀温韬，大家都知道他盗了唐朝大部分陵墓。这些石头这里确实很容易看得出来，这个石头看看，这个应该是当年一个地基一样的，这个比较完整。如果是大家感觉地宫入口是在前面还是在这个地方，反正就在这里差不多50米的距离，对，就我手指指的那个方向那里。但是我觉得应该不在那个地方，那个地方离山顶峰太近了，应该打墓道进去没有那么大的，我感觉。可以看到这个石头有很大的洞，这是2种形式，一种是门栓，就是墓道口那些门上面的栓，另外一种呢就是说我们说的栈道一样的，打一个木桩上去，这个做出来的。这里有很多这样的东西啊，就跟我们在昭陵也能够看到。确实挺可惜的，这样一座巨大的帝王陵也被盗了。地宫是什么样子的？我们现在唐朝帝王陵里面的地宫是什么样子的？还确实没看到，只能看到昭陵的一些陪葬墓，还有那个乾陵的一些陪葬墓，其他帝王陵是看不到的。像那个唐僖宗的晋陵，它已经回填了，我们也看不到。我们在远处看一下，它这个五将山是不是像一个佛的手指啊？挺有意思的。